大家好，我是本次的普拉语老师，大家可以叫我康老师。今天呢，我们学习一下坐飞机的用语专题。首先我们看一下对话一部分。Nas chegadas internacionais do aeroporto de Pudong de Shanghai。Nas 是 N 加 R 的书写，表示在。chegada 表示到达。这里作为阴性名词来使用，到达的意思。Internacionais 表示国际的、国际化的、国际的。Do aeroporto， 那么 Internacional do aeroporto 指的就是国际机场。即浦东及上海，也是上海的浦东的国际机场。Bom dia, os senhores vieram do Brasil。Bom dia 表示你好，也是早上好的意思。一般我们在早上7点钟过后，我们都可以说Bom dia。7点钟到12点，我们都可以说Bom dia。Bom dia 也是对对方的早上好的打招呼，也可以用 tudo bem， 也可以用 como vai， 也可以用到 oi。这种方式都可以打招呼方式。Os senhores vieram do Brasil， 请问你们从巴西来吗？就说你们从巴西来。Vieram，os senhores 表示对某人尊称的用法，指的就是指你们，也可以指他们。这里是 VG 一个短语，表示来自。如果说我来自澳门，可以说 Venho de Macau。Vieram do Brasil， 我们从巴西来。Sim, sim, a senhora é a Sandra。 就说是的，你是 Sandra 吗？Que vai nos acompanhar， 你将陪同我们一起的 Sandra 吗？就是你是将陪同我们的 Sandra 吗？这个句子呢，其实呢就是一个带形容词从句的一个复合句，其中的那个 que vai nos acompanhar 是一个解释性的一个形容词从句，它的作用呢是补充说明主句中的先行词a Sandra 的一些情况。解释性的形容词呢，从句对主句中的先行词呢起到一个解释作用，它主句之间的一般的逗号来隔开，我们把逗号隔开，它使句子的内容更加丰富，但不是整个复合句中必不可少的一部分。那么这个 get 呢是关系代词，是没有一个形式的变化的，也可以指言。你看像例句里面的这个句子里面的，这是指言，也可以指物。Exatamente 正是muito prazer em conhecê-los， 正是很荣幸认识你们。初次见面的时候呢，我们可以跟别人说muito prazer em conhecê-lo， 很荣幸认识你，也就是说很荣幸认识你们，也就是说 muito prazer em conhecê-los。 如果是对女的，可以说 muito prazer em conhecê-las。 O prazer é todo nosso， 表示认识你们是我们的荣幸。当别人对你说 muito prazer 的时候呢，回答的方式除了重复一遍我们可以说 muito prazer 以外呢，还可以用到例句这种方式，显得更为礼貌。如果自己这边是一个人，这句的回答可以改为 O prazer é todo meu。 A Sandra fala muito bem português， 表示你说普语说得非常之好是对别人的一个赞美。 Obrigado， 谢谢。 Como foi a viagem， 你们的旅途怎么样呢？问人家的旅途是怎么样，也是对某人的旅途的一个感觉。这用的一个过去式，已经是完成动作，所以用到 foi。foi 呢也是动词 e 和 se 的一个动词的过去时的一个变位。Cansativa， 很累吗？受西方的一个文化的差异的影响，葡萄牙语中的接机的时候呢，一般会问对方的旅途怎么样，是吧？ Como foi a viagem， 而不像中国人习惯一般说路上辛苦了这种的问法。Não muito， 不是很累。O avião está
E a cena é espaçoso, é e tudo é muito confortável。中国航空的飞机挺宽敞的，的确都很舒适。O avião 指的是航班，指的是航空的航班飞机。如果是 voo 指是航班了，这是航空的飞机。espaçoso 是宽敞的，作为一个阳性的形容词，就是那个 o avião。E tudo 只是代词，代词说的确都是非常舒适，十分舒适。Além disso, saímos do aeroporto de Dubai e tiramos algumas fotografias com a torre de Dubai。Além disso 呢，表示除此之外呢，这里的isso呢，指代之前出现内容，前置词de和指示代词在一起要说和，就像我们的一个名词性指示代词，我们会碰到一个有 isto 和 isso 和 aquilo， 以 de 的复合后的形式分别为 isto、isso、aquilo。那么呢，使用直性指示代词呢，我们就分 age、esta、ages、estas， 还有呢 esse、essa、esses、essas， 还有一个是 aquele、aquela、aqueles、aquelas。同样呢，它跟 de 复合后的形式分为 dege、desta、deges、destas。还有呢，使用直性指示代词 desse、dessa、desses、dessas、daquele、daquela、daqueles、daquelas。短语这个呢 além de 还可以表示超过或者比什么什么更远一些的意思。例如的话，我说está além dos 20 anos， 那么指的话超过20岁了。além do horizonte 表示在地平线以外。Que sorte 真幸运。Foi fácil sair do aeroporto do Dubai， 真幸运，出迪拜机场容易吗？是对一个过去的一个感觉，是不是容易？ Sim, só 5 minutos para pedir visto de trânsito。 Sim 是很容易的，这样说 Sim fácil 的意思，只需要花费5分钟是吧？巴拉贝基申请一个过境签证就可以了。所谓的过境签证呢，就是指的话，公民取得前往国家的地区的人入境的一个签证后，搭乘交通工具的时候呢，途经第3个国家地区的签证。有的国家规定呢，旅客搭乘交通工具经过其国境的时候呢，停留不超过24小时，或是一定期限的，均免办过境签证。也有国家规定，无论停留时间长短，或者是否出机场，一律需要办要一个过境签证。过境签证呢，也有有效期和停留时间的一个限定。在 Dubai 的机场转机，机场海关可以提供96小时的一个过境签证，手续比较简单，只需要由航空公司提供担保，并出示酒店的预约单，这一服装就可以做担保了。如果在迪拜转机的时候呢，我们一般要需要航空公司做担保是吧，并出示了一个酒店的预约单这一服务呢，我们不仅仅是阿联酋的机是吧独有，只要是经迪拜的转机的航空公司都可以做担保。Get rápido, senhores. Agora vamos para o táxi, que já está à nossa espera. Está bem? Get rápido 表示这么快 ，get 我们加形容词表示真什么什么真快的意思。Senhores 先生们，我们现在就去坐车吧。已经有一辆的士在等我们了，这是已经在等了。Está à nossa espera. Está bem 好吧？Vamos 好的。我们首先看一下第2部分的内容no check-in do aeroporto do Bordo， 在波尔图机场的办票处。Bom dia, bem-vindo ao EasyJet， 我们可以翻译为怡捷航空。在欧洲呢，乘坐飞机的时候呢，最经济的方式是选择廉价的航空公司。如果提前较多的时间预订机票呢，
每张机票的价格可以低至10至20欧元。羽泉航空公司呢，是一家英国的一家廉价的一个航空公司，其飞航点偏至欧洲，凭借超低的价格、简洁的服务，受到了各国旅客的欢迎。欧洲另一个家很有名的廉价航空公司是爱尔兰的瑞安航空公司，我们叫 Air。这个羽泉航空呢，也是属于很廉价的一个航空公司。Bom dia, tenho voo às 10 horas e 25 para Milão。你好，我预定了10点25分钟的飞往米兰的航班，表示我预定了，就是 tenho voo， 表示我已经有了航班，就是指代了我预定的一个航班。这个10点25分呢，我们可以读作为 10 e 25。时间几点几分的表达，同学们一定要掌握。比如说，现在是9点05分的时候，我们可以表达为 são 9 e 5。如果现在是9点20分的话，那么就是 são 9 e 15。这些都是中间加个1就可以了。还有一个现在是9点1刻，比如说9点15分，我可以说 são 9 e 14。现在是9点30分，可以说 são 9 e 30。现在是9点半，可以说 são 9 e meia。现在是9点40分，我们可以说 são 9 e 40。现在是9点45分，可以说 são 9 e 45。现在是9点3刻，可以说 são 9 e 14。现在是10点差1刻，同样我们可以用 quarto para as 10这样等等的使用。No check-in do aeroporto do Bordo。Bom dia, bem-vindo a EasyJet. Bom dia, tenho voo às 10 e 25 para Milão. E o voo S27222，航号是 EasyY272 吗？ Deixa-me ver o bilhete eletrônico. Isso. 2722 exatamente。让我看一下我的电子机票 EasyY272，没错。O senhor já tem o papel, então já fez o check-in online na internet. Check-in online, sim. Já, mas queria confirmar aqui o número do portal de embarque e o meu lugar no avião. 在线值机啊，sim，是的。já 已经办理好了，就是já。mas queria confirmar， 但是我想在这边确认一下登机口的号码，是吧？aqui o número do portal，portal 是 portal 的一个代词，表示大门口。de embarque。o meu lugar no avião， 还有我的一个飞机上的一个座位号。O senhor tem bagagem para despachar？ 你有行李需要托运吗？ Não tenho， 不，我没有。Está bem， 好吧。Agora o senhor pode ir diretamente para o portal de embarque número 27。portal de embarque 呢，表示是登机口，指代词后的后缀表示，主要形式都是 ao， 你看都是 ao， 都是表示代词来了。构成指代词的具体规则呢，有以下指点。一些词呢，可以在词尾我们直接可以加 ao 的，例如话有 papel 啊，可以说 papelão。还有一些词尾的元音为 ao 的，例如话 mesa 桌子，是吧？我说大桌子，可以说 mesão。还有一个是 rapaz 小伙子，那么呢，它本身代词就是 rapagão， 就是指壮小伙。除 ao 之外呢，还有其他很多后缀可以表代词的，例如 banco 船。大船就是 bangasa。vaga 浪，大浪就是 vangalão。boca 嘴巴，大嘴巴呢是 boca。gado 猫，大猫就是 gato。rato 老鼠，那么的大老鼠就是 ratazana。杯子是 copo， 大杯子是 copaço。有一些阴性的名词呢，加上词尾 ao 成为指代词之后，往往变成了一个阳性名词，至此所指的是女性，语法上一样是阳性。
比如说乌玛木列一个女人是吧？如果变为代词是乌咩木列老，也是一个壮婆娘。还有一个瓜 K， 瓜 K 呢是个使用词性的不定代词，大多数情况下后面直接跟名词，意思是在任何一个没有阴阳性变化，但是有复数形式。此复数形式为 quasque 也可以不定代词问乌玛连用。这时呢 quasque 往往出现在名词之后，请看一下例句部分。如果我们看一下把它 quasque 组一些句子来看 Vamos almoçar no restaurante qualquer 表示我们随便找家饭店吃中饭。O Joaquim não é uma pessoa qualquer Joaquim 是不是一个普通人是吧？如果修饰名词是物体的话，那么 qualquer 呢往往是带有一个随便无所谓的那一个的意思如果呢修饰名词是人的话呢 qualquer 呢则有时候带有一定的一个轻蔑嘲讽之意，我们要注意一下这个单词要慎用。Posso escolher qualquer lugar vazio no avião 也是我可以选择在飞机上任何一个座位，空座位。Muito bem, não sabia disso 在这个句子里面呢，有个 não sabia 呢是用动词 saber 的陈述式过去未完成时，表示过去的有事实。陈述式呢过去未完成时呢变位规则呢，一般我们去掉原形字尾的是I had, A had, E had 分别或加上例如话falar 那么就变成了 falava beber 审计我们应该知道那个陈述式过去未完成时呢，除了可以表示过去的一个事实第一的话可以表示过去正在进行的动作，还有第二呢表示过去重复发生动作，第三呢也可以对过去的景况的描写。那么 está a primeira vez que viaja na SGS 就是我第一次乘坐一架航空。Boa viagem 祝你旅途愉快。好了，我们看一下生词的部分chegada 表示到达的意思例如话 eu cheguei no São Paulo7 horas da manhã 我在7点钟的时候已经到达了圣保罗了，我们就用到一个过去时这个 chegada 呢可以作为阴性名词表示到达。International 作为形容词表示国际的，还有表示国际化的意思例如 Commercial International 表示国际的商贸Acompanhar 作为动词表示陪伴例如话 Eu vou acompanhar para frente 表示我会一直到陪伴你。Feira 是表示集市展会，例如话我们碰到的那个星期的表达都是有关 feira 的，例如话 segunda-feira terça-feira quarta-feira quinta-feira等等星期一星期二星期三都是表示为第二个时值第三个时值这样来排列的。还有 feira 就是表示集市。cansativo 作为形容词表示累人的，非常劳累cansativo表示o trabalho é muito cansativo 就是工作非常劳累，非常容易累人，使人劳累的意思。o avião 指航班，指的是飞机。confortável 还有一个表示舒适的意思舒服舒适，比如说tempo confortável 指天气非常舒适，非常宜人além disso 表示除此之外这是基跟艺术的复合了além de 了跟艺术tirar 还表示取出来拍照tirar fotos 是吧para você 为你照相还表示抽出来拉取都可以。photography 作为阴性使用阴性的名词表示照片，都可以作为阴性的名词表示塔get sorge 表示真幸运get 加上一个名词来使用表示幸运。Milão 作为名词表示米兰。Fácil 作为形容词表示容易的。Minuto 分钟阳性名词。Trânsito 作为阳性名词表示交通。Rápido 形容词快速的，如果它变为副词是 rapidamente o autocarro
o carro rápido 就是那个技巧非常之快啊。trânsito 呢，交通，的话交通很繁忙，可以说 o trânsito foi ocupados 很繁忙啊。taxi 我们前面一般叫定冠词说 o taxi 是吧？一起搭乘，那么就搭乘的士是吧？我一起搭乘就表示我搭乘的士啊，对吧？我搭乘的士去学校是吧？教普语，我就说eu vou de táxi para a escola para is universidade aprender 或者说 ensinar português para alunos。voo 航班飞行作为阳性名词。voo bilhete 呢作为指票据的之分eletrónico 作为形容词表示电子了，电子书那么就是 livro eletrónico 了papel 表示纸张o papel。 internet 呢，如果说接入互联网，那么就是 dar acesso a internet dar acesso a internet。 confirmar 确认那么它变性confirm 表示我确认confirmo confirmo a minha mães assinaturas 我确认了我妈妈的签名是吧？ número 数字，对应到对方的号码也可以用到 qual é o número de telefone qual é o número de celular 波道它肯定是那个波大的一个代词了。波大是门，那个波道呢指大门。同样呢波道的 embarque 那么就是表示登机口、登机大门embarque 登机、登船都可以。lugar 作为阳性名词表示地方，或者说 tem lugar livre 表示有没有空的一些地方呢bagagem 行李bagagem tem bagagem 有没有行李há muito bagagem na esta 我说拿 esta mesa 有很多行李在这个桌子上也可以或者说有很多行李在那个飞机上，可以说muitos bagagens no avião。 despachar 作为及物动词表示托运direito 作为形容词呢表示直接的如果说作为副词的话，我们就直接用 diretamente 或者直接打电话给你，或者说ligar para você diretamente。 qualquer 表示任何一个表示任何一个的。qualquer 呢同时有一个形容词性的不定代词大多数情况下一般的话我们跟名词意思说任何一个没有阴阳性的变化但是有复数变化。复数形式一般为quaisquer 也可以不定冠词乌马连用。这时候呢我们一般用 quaisquer 往往出现在名词之后同时呢我说保罗不是一个普通人，可以说Pedro não é uma pessoa qualquer 我们可以随便找一家饭店吃烤肉，可以说vamos almoçar churrasco 是吧？ no restaurante qualquer。 还有 vazio 作为形容词表示空的空的，或者说 quarto vazio 就表示空的房间primeiro
作为数词表示首先的。那么第二的话是 segundo 啊 tercero 啊 quarto 啊 quinto 啊，这样就表示排列下去了，表示第一的意思了，首先的意思了。还有表示第一点第二点也是这样排列的。它同样可以作为副词表示首先最早。第三部分呢托运行李。Posso levar esta mochila conmigo？ 表示我可以随身带这个背包吗 ？mochila 指的是那个背包Desculpe 对不起。Mas tenho que 的话作为补语表示不得不必须，也等于 tenho que 的用法一样。Despachado 表示托运。Por causa do tamanho 由于那个尺寸的问题你得托运太大了，尺寸的问题tamanho 的话可以指布料的尺寸一般可以指布料的尺寸。同样呢，我们指尺寸的话也可以 numero 一般表示侧脸面值的尺寸。例的话就桌子的一个面值以指那个我们的橱柜家电的橱柜，连家居行业类的一个尺量测量，我们都可以用 numero。但是问到衣服背包等等的话，我们就会用到个 tamanho这个单词了。O peso total da bagagem excedeu o limite， 表示你的总的行李超重了吗？ excedeu 是超过了那个原先的一个限定的一个重量，是吧？ainda bem 还好，仍然还好 ，no 不需要。这是属于托运行李部分。我们读一下这个对话。3. Posso levar esta mochila conmigo? Desculpe, mas tenho que despachá-la por causa do tamanho. O peso total da bagagem excedeu o limite. Ainda bem, não. 对话式部分，登机Posso ter prioridade de embarque com a criança ao colo, não é? Colo 的话指的是怀抱、颈部的意思，就说我抱着孩子可以优先登机了，对不对Sim, por aqui, se faz favor. 是的，这边请。E mostre o seu cartão de embarque， 请出示你的登机牌注意一下 o cartão de embarque 表示登机牌。那么的话，身份证的话就是 o cartão de identidade 了。这 cartão 的话指的是卡片的意思o cartão de nome 那么指的是电话本、电话卡的意思了Obrigado 谢谢aqui está 表示给你，我说aqui está Obrigado 谢谢boa viagem 祝你的旅途愉快Posso ter prioridade de embarque com a criança ao colo, não é? Sim, por aqui, se faz favor. E mostre o seu cartão de embarque. Obrigada, aqui está. Obrigado, boa viagem. 对话5部分，在飞机上。Posso mudar para o assento aí à janela？ 就说我可以换到一个靠窗的那个位置，去不去可不可以assento 表示座位的意思Só depois da descolagem do avião， 就说飞机起飞后才可以说 depois da descolagem 表示起飞过后才可以 Está bem， 那好吧Agora 现在 favor de apertar o seu cinto de segurança， 那么请系好你的安全带。这个 apertar 呢是个原形动词表示使某物变紧，还有表示抓紧的意思它是作为一个动词来使用的。o seu cinto 这个 cinto 呢是作为一个阳性名词，表示带子还有带状物segurança 当然指的是安全了，所以呢这指的就是安全带请你系好你的安全带。
OK， 我们本次课的内容就到这里了，下次课我们再会，谢谢大家的一个陪伴。Com isso, chegamos ao final da aula de hoje. Obrigado por nos acompanhar. Até próximas aulas. Adiós, tchau, tchau.